这个呢，他的发挥那个迪士尼那个大样，是越剧舞台上呢是比较难表演的，但是他表现得非常好，是吧？他这个用灯光啊，现代灯光的技巧，这个造成一个舞台的环境。在今天的舞台风采当中呢，主要请大家欣赏由单养平和郑国凤主演的越剧音乐剧《琴心》。这个戏给传统的越剧披上了一件色彩斑斓的、具有现代化风格的薄纱，希望您能喜欢。北家的乐曲，唱得如此动听，好像是向东南上传来的梦听声。心飞雨扬，夜的心飞云的地旁。弹唱一曲，好，请动哈曲琴来。在家的琴声，弹得如此动听，好像是永安树屋里传来的。
小姐，桌上有个书生，你可曾看到？他吩咐你就躺在一边，他去见也为了。是啊，有的这样办得好啊！公子，快，他们把纱窗也打开了。忙妹妹，去马院嘛，梅花上一位披霜，是谁来自去酒？年轻轻娘进官场，本领自己去东方行行，我自己上沙场，苦于两个女园，足以常来空当。昨夜大堂看了晚若因真子一死亡，他自举中自军中，儿呀问问马当当，自用意多一分明他开天月去出中堂。本宫金冠罗，真是我用力去能当。小英，他好像在考虑你。让他看好了，怕什么哈？这位弟弟知道那完了得，快将沙场放下。小姐，不是我多嘴，我看这个读书人人品倒还不错呢。你无事些什么？这无事我识破你的嘴，还不去放下？放就放，又不是我要拿起来的。小英，我渴得很，你到我房中去杯茶来。哦，吃花的了哈。公子，他没有把沙场放下了。放下了，好怪分去心分去，不分上官同日里，一曲情同
莫非是早已情愿求情？只因谁难聚，很难表心迹。是，他们都把餐关了，我们晚餐在这里做什么？咦，为此我去吧。我还要谈，你还要谈，是谁听啊？谁来谁难一去风去往，只因是他们不开放，应景真难气，这是确实来了。小弟，你好啊！听我去倒茶，你却一推推把纱窗拉起来了。小英，快不快放下？要是给老爷知道，那还了得啊！小英，小英，你可知他大弟是什么求子？做丫头的怎听得懂？他大弟是驸马相子的红郡王。红郡王，这孤独俗人好不打扮，官是像你小贼去听的了啊！谁知道？万章无度，好苦安弹琴，一唱细听。其实呀，你们两个早已有了心。嘿，你又在胡说了。好，我不胡说，让我把纱窗关起来吧。小英，你听，他的琴弹得有多好啊！咦，你小姐的琴也是远近闻名的，不妨和他共弹一曲。小弟，快去呀！
好，亲爱的观众朋友们，我们第10期戏剧大舞台就到这儿结束了，谢谢您的收看。